一二三四，咱梦的大世港，带着规砖土海人。日落西山，小船仔入港，心爱的人送温暖。再会啊，大世港，满北离乡的思恋。100千里亲情放，不是予你准花行。2、3、4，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是张蓉蓉小姐演唱的歌曲《难梦大世港》。我们来看一下，作词作曲是郭姿怡老师。这是一首 A minor 的歌曲 A minor， 是的，请大家注意看最后一个音是什么拉，所以确定它是 minor 的歌曲啊。这是一首 A minor 的歌曲，4拍子，一个小节有4拍了啊。它的速度呢1分钟88拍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拉嗦拉哆瑞咪拉嗦瑞嗦咪，拉嗦拉哆瑞咪拉嗦瑞嗦咪，难梦的大世港，难这个有同学问呢哈，当一个字呢，如果有2个音的时候，怎么样处理这2个音哈？来，第一个音蓝当然没问题了哈，后面这个音呢，请把这个蓝的这个字哈，比如说我们以蓝梦的蓝这个字来做范本哈，而且蓝你可以叫我等等，蓝后面是什么？对，所以后面这个收你就要读好，大世港呢，大后面要西后面要 A， 港就是这样子，大西港以此类推哈，就比如讲这样的哈，日落西山，小船仔入港，入因为是个闭口音啊，日落西山，小船仔入港，入就是要闭起来了，入港那这个2个音、3个音的字呢就是这样的表现哈。来，我们来从头来，难梦的大世港，搁一摆，难梦的大世港，拉嗦咪嗦哆瑞咪瑞，2、3、4，拉嗦咪嗦哆瑞咪瑞，2、3、4，带着规砖土海人，带这个有一个小小的转音在这里，我们唱多字歌词是多，但是呢，我们唱的时候要把这个嗦带进来，多嗦啦，要把嗦带进来，带着规砖土海呢，海你来，咱都以前面的那个范例当做标准了，我们来读这个海。后面是什么？土海人，它有一个转音在这里，请唱这个歌词的时候把这个转音带进来。哆瑞人，对，土海人，来。难梦的大世港，带着规砖土海人。咪瑞咪嗦哆哆咪瑞哆啦，咪瑞咪嗦哆哆咪瑞哆啦。日是一个促音日短短的日。落西山，小船仔入港，嘴巴就闭起来，入港，落西山，小船仔入港，港有呢，跟人一样，跟人同款，有什么？有转音，哆啦港，
日落西山，小船啊入港，嗦嗦嗦啦瑞瑞哆啦2、3、4，嗦嗦嗦啦瑞瑞哆啦2、3、4，心爱的人，要把嗦带进来，桑桑温暖，暖也是有转音，心爱的人。心爱的人送温暖，再一次，心爱的人送温暖，2、3、4，来，这样呢，主歌的第一段就唱完了。来，我们继续主歌的第二段，啦嗦啦哆来咪啦嗦来咪。再会那个大世界，头前是难忘，即马是再会。再会啊，大世界，啦嗦咪嗦哆来咪瑞2、3、4，啦嗦咪嗦哆来咪瑞2、3、4，满北离乡的思恋，满北离乡的思恋，2、3、4，咪瑞咪嗦哆咪瑞哆啦，100千里嗦咪啊，100千里亲情棒，100千里亲情棒，嗦嗦嗦啦瑞瑞哆啦2、3、4，嗦嗦嗦啦瑞瑞哆啦2、3、4。何时何日准回航？2、3、4，何时何日准有一个转音，何时何日准回航？航也是，请要把嗦带进来哦。好，唱到这里主歌就唱完了。来，我们来把主歌2段连起来啊，然后再来接副歌。来，1、2、3、4。难忘的大世界，带着规庄土海人。日落西山，小船啊入港，心爱的人送温暖。再会啊，大世界，满北离乡的思恋，100千里亲情棒。何时何日准回航？2、3、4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看副歌，咪咪啦啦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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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嗦啦嗦。嗦嗦啦瑞咪嗦咪，咪咪啦啦嗦啦，嗦嗦嗦啦瑞咪嗦咪，难忘大世界啊！港呢有一个哆，请要带进来。难忘大世界啊，浪漫的海边，难忘大世界啊，浪漫的海边。瑞瑞咪瑞哆瑞，啦嗦嗦啦嗦哆瑞，瑞瑞咪瑞哆瑞，啦嗦嗦啦嗦哆瑞。风也风微微，也情话绵绵。瑞瑞咪瑞哆瑞，啦嗦啦啦啦。这个拉呢，拉西哆瑞咪发嗦，有没有？这个拉到嗦呢要跳7度哈。瑞瑞咪瑞哆瑞，拉嗦拉嗦拉嗦，来，我们再数一次，拉西哆瑞咪发嗦，拉嗦。拉嗦有没有？好，来，请要掌握住哈。瑞瑞咪瑞哆瑞，拉嗦嗦拉嗦哆瑞，风也风微微，也情话绵绵。风也风微微，也情话绵绵。来，
我们看南蒙大西港，咪咪啦啦嗦啦嗦啦啦哆哆啦嗦咪，咪啦咪咪啦啦嗦啦嗦啦啦哆哆啦嗦咪。南蒙大西港，港这个哆啊，转音要带进来哦。南蒙大西港，啊有美的景致，好，过一摆来。南蒙大西港，啊有美的景致，咪瑞咪咪嗦咪瑞瑞瑞咪瑞哆哆二三四，咪瑞咪咪嗦咪瑞瑞瑞咪瑞哆啦啦二三四。好，这个啊呢是第四拍的后半拍，1、2、3，咪瑞咪咪嗦咪瑞瑞瑞咪瑞哆啦啦2、3，再一次咪瑞咪咪嗦咪瑞瑞瑞咪瑞哆啦啦2、3、4，啊往事就是阮，就是阮，来1、2、3，啊往事就是阮唯一的安慰，唯一的安慰。来，再一次来，我们刚刚是分解动作，现在照拍子来哦。1、2、3，啊往事就是阮唯一的安慰，啊往事就是阮唯一的安慰。好，我们从副歌来。咪咪啦啦嗦啦，嗦嗦嗦啦瑞咪嗦咪，还记得吗？南蒙大西港，啊浪漫的海边，风呀风微微，呀情话绵绵。南蒙大西港，啊有美的景致，啊往事就是阮唯一的安慰。2、3、4，好。接下来呢，唱到这边第一遍就唱完了哈。接下来间奏8小节，8小节之后呢，反复，从哪里？又从最前面啊，又唱到呢，往事啊，就是阮唯一的安，来轻跳高帽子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我们看到一个蛇拗的符号，蛇拗这个符号呢，就是要请你到前面去找另外一个蛇拗的符号，我们找到了，在副歌这里对，然后从这里又开始唱南蒙大西港啊，继续唱到啊。往事就是阮唯一的安，来看到没有？这里是高帽子1跟3都要唱这个地方有没有？好，来1、2、3、4，好，看到一个符号 FINE 哦，这首歌呢就唱到这里，2遍半就结束了哈。我们刚刚呢唱完了第一遍，来，我们来继续第2遍，来从头来，我找一下我的音高。南蒙的大西港，带着规砖土海人，日落西山，小船啊入港，心爱的人送温暖。再会啊，大西港，满北离乡的思恋，一别千里亲情放，何时何日准回航？2、3、4，南蒙大西港啊，浪漫的海边，风呀风微微，呀情话绵绵。南蒙大西港啊，有美的景致，啊往事就是阮唯一的安慰。南蒙大西港啊，浪漫的海边，风呀风微微，呀情话绵绵。南蒙大西港啊，有美的景致，啊往事就是阮唯一的安慰。停。这首好听的歌曲呢，就给大家演唱完毕。这是张蓉蓉小姐演唱的《南蒙大西港》，作词作曲是郭子仪老师，真好听哈。这首歌呢就送给大家了哈。
欢迎大家到 YouTube 频道哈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来订阅按赞啊，并分享给爱唱歌的好朋友们，一起来开心的欢唱。今天这首南梦大世港就给大家介绍到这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